我是 Enter， 欢迎收看 Enter Box。今天我们要和大家聊聊外接显示卡。这台小巧的机壳里面装着 AMD 的旗舰显卡，这样一套就要26500。究竟 MacBook 外接显示卡强在哪里？对工作、游戏又有多大的帮助？那 Mac 外接荧幕可不可以上280赫兹呢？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讨论的内容。这集我们着重在 Mac 搭配 eGPU 的使用经验，之后有机会也打算找个2080或未来推出 RTX 3080这样等级的显示卡来测试看看 Windows 对于外接显示卡的效能提升会是怎么样。本次外接盒的主角 Architeal Note Titan 相较于上一代的 Note Pro 价格是更加便宜，但是电源供应器从500瓦提升到650瓦，哇，这个650瓦基本上市面上的显卡都没有问题了啦。除此之外，对于电脑的供电也有提升哦，从60瓦提高到了85瓦。当然 Note Pro 卖比较贵，还是有它的强项，像是它有下行的 Thunderbolt 3， 还有内建 DP 的输出，具体就看你的需求来做选择。那这一套外接显示卡里面装的显卡也是大有来头，一张显卡的价格就比外接盒还要贵了。这一张是 ASUS ROG Strix RX 5700 XT O8G Gaming， 目前市价大约是15000左右，是 RX 5700 XT 等级中最高阶的显示卡。那所以同样是5700 XT 的等级，华硕当然它也有比较经济的选择。选择这张显卡主要是因为苹果现在只支援 AMD 的显示卡，虽然 NVIDIA 旗舰卡效能可以强很多，但是苹果对于 NVIDIA 显卡反而是看得到吃不到，要硬上也是可以啦，但很麻烦，建议大家还是选 AMD 的显卡就可以了。好，那这张显卡最近我们也又来开箱了另外一台平价的 ROG 信仰主机当做它的亮机卡，做一些很危险的操作，大概也是跟电源有关啦。那具体发生了什么事，影片连结我们就放在上面让大家自己去看咯。那讲到电源，我们就来看一下 Note Titan 的构造，还没有拆开外壳大概就已经猜到电源供应器是全焊的了，因为外壳看起来很粗糙，但实际手感是比较平滑的，这种反差感在全焊几款电源供应器上面都有这个特征的设计，因此印象非常深刻。那把整台外接盒拆开以后，确定就是全焊的没错，相信全焊的品质和 Architeal 的选择，实际这颗用料也很不错，但我们没拆开，这边型号和详细规格就列在这边给大家看。另一个升级就是 Note Titan 给笔电的供电是从60瓦提升到了85瓦，对于15寸16寸的 MacBook Pro 来说帮助非常大，可以尽量减少高效能使用时虽然笔电充着电但是电池电量却越来越少的窘境。而在外接显卡盒中，显卡本身的发热量就非常可观，这就考验了外接盒的散热和风道设计。Note Titan 在侧面有整面的进风口，让显卡吸入足够的空气，底部则可以看到两个风扇，中间这一个是机箱内部的排热，风力还蛮强的哦。那另外一个是电源供应器本身的独立风扇。实际给大家看看在长时间使用下外接盒的温度分布情况，在侧边的角度可以看到顶部温度其实比显卡外壳还要高一些，而图中温度比较高的部分大约是 PCIe 接槽的位置，底部则会到摄氏40度以上，而且实际上风力还蛮强的哦。换个角度到背后，可以看到热源主要是显卡、电源供应器和 TV3 的界面卡。使用至今大概有好几次都是数小时的高负载运作，那显卡的温度都没有过高异常，所以可以相信 Architeal Note Titan 它的散热做的是非常足够的。由于 Thunderbolt 3的线都不会太长，那外接显示卡的外接盒势必只能放在 iMac 或笔电旁边使用，因此噪音的控制就变得非常重要。Note Titan 甚至比我们开箱过的一些专业笔电的散热还要安静，也比显卡本身全速运转时还要安静的，所以这部分可以留意的大概就是显卡的噪音，可以尽量选择散热好然后风扇静音的款式，不管是打游戏还是剪辑工作都能得到比较好的使用环境。实际我们有把整台外接盒都拆掉了解它的机构设计，那以机身本体的结构来说，它是镀锌钢的材质，剩余外壳的部分主要分成四件，那第一件就是前后的这片铝合金，它是从前面板经过底部再到后面板，这一整面的铝合金折成类似 W 的形状，那左右两片的侧板再由螺丝锁上安装，最后就是顶盖，尾部两颗手转螺丝就可以快速打开顶盖，对于更换显卡来说非常方便。顶盖跟机身之间的力量主要是分布在机身的主结构上，并不是靠后面的两颗螺丝，所以只要螺丝有锁紧就可以很放心的拿在手上。那拆开更换显卡时也完全不需要用到螺丝起子，内部加长型的手转螺丝就可以直接更换显卡了，非常贴心。那给显卡的电源线提供的是两条8pin的电源线，能够符合目前高阶的显示卡。
在机壳内部也有贴心的固定机构，避免没有用到的电源线在机身里面乱晃造成危险，例如说可能会不小心这个线就会勾到风扇，这个就非常危险了。接着看到顶部盖子有一个按压的提把，让你能够方便携带提着走。那按压的力道是比较重的，但是很符合整体产品比较阳刚效能强的这样形象。而且细看会发现提把的位置并不是至中哦，这是考量到显卡安装后的实际配重，因此将提把位置稍微往后移了一些。从这些工业设计的巧思可以感受到 Arcadio 在产品设计上的经验累积和对显卡外接盒的专业。最后看到荧幕，刚好最近在组装桌机，手上有一台 ASUS TUF Gaming BG279QN， 售价大概是10,100，但目前市价通常10,000内你就可以买到了。规格是27寸的荧幕，解析度 1080p 并不算高，但是它有高达 280Hz 的荧幕刷新率，这就是它的卖点。而相较于常见标榜电竞的荧幕也才 144Hz， 也几乎是两倍了。很多人或许有机会在 Windows 上用过 144Hz， 相较之下很少人实际感受过 macOS 在超过 60fps 的魅力，那实测这样的搭配真的是可以用的哦，而且这种感受真的是很奇妙。在这款荧幕上，其他 144Hz、240Hz 也都是可以支援的，那 280Hz 真的是非常吃效能。好在这一次是用 eGPU， 但 CPU 好像就不太够力了，在没开任何程式的时候， CPU 的占用率就已经达到 40% 到 60% 了，那滑动滑鼠感觉真的是非常棒，非常流畅。另外这款荧幕的基座和机构也做得非常不错，不管你是要上下调整垂直的高度，还是上下调整荧幕的仰角，或是左右调整荧幕的角度，甚至是把荧幕整个竖直的放都可以，而且滑起来也蛮顺手的。机身背后也有电竞的纹路，蛮符合它电竞的风格。 OSD 的选单设计也蛮合理的，在里面可以调整荧幕的色彩，还有荧幕的刷新率，其他基本操作也都蛮 OK 的。接着进入测试环节，这次搭配测试的是没有独立显卡的 MacBook Pro 13寸，在没有外接荧幕下测试了几款软体，还有一些情境给大家参考。首先看到 Geekbench 在 GPU 的分数中， eGPU 的组合比单纯笔电多了 133%， 在 Metal 3D 的部分笔电只有 20fps， 搭配 eGPU 可以达到 59fps， 接近是3倍的提升。那这一张是 OpenCL 的分数，有 eGPU 的帮助的时候足足提升了6倍啊。实际看到剪辑软体 Final Cut Pro X 制作了一段素材来做输出的测试，有 eGPU 的组合对性能提升大约是 12.4%。 那这边先给大家一个观察，其实 FCPX 在输出影片的时候非常吃重 CPU 的效能， GPU 则是辅助的角色，当然也非常重要，那偶尔它的使用率才会比较飙高，所以这边可能是 CPU 太弱了，那对于显卡的发挥就比较有限。但是既然用 FCPX 来输出，那么剪辑也一定是用 FCPX 来剪辑，而在剪辑时许多的后台运算就会频繁调用到 GPU。 在这边可以看到对影片加入稳定效果还有一些特效，有 eGPU 的帮助后就大幅缩小了时间，速度大概快了 70% 左右。平常使用也会看素材或调整一些东西，大致上的速度大概可以提升到 40% 到 100% 之间。当然这之间还有很多素材的变数，它是否有其他瓶颈、环境温度，还有素材的各种参数变化。但以我们后来连续测了几次其他的素材，还有测了其他变数， eGPU 对于剪辑当下的 MacBook Pro 来讲是有明显帮助的。最后看到游戏的部分，在 Heaven 中设定为 1920×1080 的解析度，品质设为中等，原本只有 MacBook Pro 的时候大概只有 20fps 左右，再加上 eGPU 后直接提升到了 80fps， 提升了大概是 300% 啊。所以如果你是用 Mac 玩游戏的话，外接显示卡是非常有感的。总结来说，外接显示卡对工作的提升是显而易见的，但是呈现上的数据差异会比较大，也不太确定这个变数的关系，还是 macOS 在一些重度负荷的工作环节，有时候居然会让 eGPU 在旁边纳凉。这一点呢，当然不止在外接显示卡有这样的情形，在 iMac 这样一整套的电脑中，系统在调度显卡的时候也会有类似的状况，就是让它在旁边纳凉都不做事。总之我觉得如果你已经是了解苹果产品的玩家，可能在其他地方你多少也有体会过这种感觉，就是苹果硬体有给你，但是软体怎么用你根本没办法控制它，它也不会跟你说，但它依旧能用好的使用体验还有很棒的工作效率说服你选择它那些比较贵的产品。好，那在外接显示卡的选购上，这么一大笔几万块的投资到底划不划算？如果你的工作就是剪辑，或是每周会用到 eGPU 运算的时间有好几个小时，那不管你是13寸或是16寸的 MacBook Pro， 这个投资都是划算的，光是省下来的输出时间这就摊平了。
当然，如果你是偶尔用的话，就要考虑一下两三万的效益到底值不值得。那如果你是用 Mac 来打游戏的需求的话，这个外接设备真的是非常有感，而且对于显卡的利用率也会比较高。额外加分的话，像是如果你有用多萤幕外接的话，那用外接显示卡也可以有比较不错的效能。最后也提醒大家，不是只有 Mac 才可以用外接显示卡，如果你的 Windows 笔电有 Thunderbolt 3，也可以使用 Arcadia Note Titan 这样的外接显示卡盒来提升轻薄笔电的效能。好，那影片内容制作不易，邀请您按赞订阅 Enterbox。 我是 Enter， 我们下期再会。